怎么一直好像2006年的弟弟，为什么？他很搞笑，他跟我说，我知道你很大这么小的，我知道你很小，你想你这么小，你再给我来一首，他说，Doors are 就是 closing. 上大一的正常年纪吗？然后我，好的，我不正常，我也觉得我太老了。是啊，我差3岁了，差3。Next station, Aljunied. 他其实没有独立分，他是过来了，他有雅思，也过来了，也有雅思也是独立分。现在他雅思高一点，直接上正课，我就知道了，不用那个，不用做那个傻逼的 C 作业。你知道吗？你刚不知道这个礼拜四喜欢英式咖啡，这也是个习惯。然后礼拜五给他查了几遍，他已经写了英式咖啡是下面是。然后就是果然谢谢来自集体的生物系被挖掘，太厉害了。我的小孩现在心里真的太好了。Aljunied. 他那天也在说这个，他有实力做这个，这么多人都跟你喜欢，Aljunied. 他多少分做的？不知道，因为我满分多少分？40分了，他34分，没有他们一块抄的，我们都抄的，对啊，都抄了，对。